中国重汽联手微博科，集卓越人工智能控制技术、电子数控技术、尖端高精度加工技术于一体，再次引领中国重型汽车变速箱发展的新潮流。Smart Shift AMT 由中国重汽自主研发的机械式变速器，加上微博科的电控操纵系统组成。机械式变速器由前副箱、主箱、后副箱组成。前副箱有2个档，主箱有4个前进档和1个倒档，副箱有2个档，组合成16个前进档和4个倒档。电控操纵系统包括 XY 执行机构、范围档气缸总成、差分档气缸总成、离合器助力缸、电控单元 ECU、换挡手柄等部件。Smart Shift AMT 融合了手动机械变速箱、自动变速箱的优点，超越传统机械变速箱和干式离合器，运用自动变速控制理论和先进的电子控制技术，通过电子控制单元控制选档、换挡和离合器，最终实现换挡过程的自动操纵。Smart Shift AMT 提供自动、手动2种驾控模式。它摒弃了离合器踏板，在车辆起步、换挡及停车过程中，由程序自动控制换挡，离合器的结合与分离完全自动进行，驾驶员只需控制油门、刹车即可，真正实现了轻松驾驭，大幅降低了传统手动变速箱给驾驶员带来的操作强度，避免了频繁换挡，明显提高了驾驭的舒适性。自动模式及 A 功能下，起步阶段，驾驶员通过换挡手柄发出起步请求即可。起步请求包括前进、倒车和挂空档。在正常行车过程中，驾驶员无需控制手柄操作，系统自动选择最合适的档位。驾驶员也可以在自动模式下通过手柄动作干预档位选择。手动模式及 M 功能下，任何换挡请求均由驾驶员发出，实现档位切换，而离合器的分离与结合由系统控制自动完成，